来到 K 线西游战法频道。那昨天晚间呢，美股出现了一个0.68%的快速下跌。那这根阴线呢，在我们 K 线西游战法当中称作八阶阴线。八阶阴线是怎么产生的呢？八阶阴线是有起源的，这个源头呢是来自2023年4月25日，也就是前天的这根阴线。那第一根阴线呢，我们管它叫做悟空阴线。悟空阴线是从石头缝里蹦出来的，是被压在五指山下500年之后从石头缝中蹦出来的，是一根标志性的突然出现的阴线。有了悟空阴线之后，日线级别悟空阴线出现之后，就有八阶阴线、沙僧阴线、唐僧阴线的一个预期。那么行情走到这个位置上，我们回顾一下前面的反弹行情，在反弹行情当中，我们看到了一轮日线级别的上涨西游，分别由悟空阳线、八阶阳线、沙僧阳线组合、唐僧阳线构成。那么一轮日线级别上涨西游，让美股重新站上了33000点的这个筹码中枢上方。同时呢，我们看到4月13日出现了新的一轮上涨行情的标志性的阳线，也叫悟空阳线。那么新的悟空阳线走出来之后，我们正常逻辑上是有一个多头的预期，上方会有八阶阳线、沙僧阳线、唐僧阳线。但是行情经过7个交易日的震荡之后，悟空阳线被悟空阴线被新的一个空头方向的悟空阴线斩杀掉。我们看到前面的多头行情的悟空阳线在这个阴线下已经被完全消灭，它的开盘价被跌破之后，行情由多头转向空头。那么在空头趋势上，我们看到了一个八阶阴线。那么下面的行情当中，我们就有沙僧阴线和唐僧阴线的一个预期。当下呢，我们看到美股已经在下跌趋势当中但是昨天早上的时候，我们看到比特币在小时线级别的这个位置上出现了一个反弹趋势，那么意味着昨天早上我也说了美股和比特币发生了小时线级别的背离。那么小时线级别能否发生突破呢？我们看到它在事实上144日均线小时线级别的144日均线和169均线是被5日均线和10日均线突破了，同时 K 线也在逐渐上扬。那么这个时候呢，我们就要观察它的4小时级别行情。在4小时级别上，我们同样也看到了4小时级别的5日均线和10日均线突破了144日均线和169均线。那么它确实在4小时级别上发生了一定的反弹，但这个时候我们看到昨天晚上美股22点30开盘之后，一直处在一个下跌的趋势当中，虽然有所高开，但是它的下跌趋势并没有因为它的高开而产生改变。所以呢，我在昨天晚间大概23点左右的时候提示这个会员群朋友说一定要注意风险。目前呢，比特币和美股高度背离，美股急速下跌，比特币缓慢反弹的过程当中，一定会有妖怪 K 线出现，所以呢，这个时候一定要谨防空头行情突然降临。我们昨天在市场当中看到了比特币走出了一个双重巴特。双重巴特，我们看到首先一个急跌下来，然后横爬，然后反弹上去，再次来一个急跌。我们可以看到正常下跌的行情，我们可以画出一个正的巴特，然后倒过来之后又走出了一个巴特的人物这样的行情当中它是一个死亡翻滚，对多空两个方面军同时进行了绞杀。那么在行情当中，我们就要确定目前大的趋势是哪个方向。在大的趋势当中，小倍杠杆或者是现货往往不容易受到损失。和下跌过程当中，我们看到了急速上涨大概幅度是10%，那么最大的下跌幅度呢大概是在9%左右。所以呢，我们看到市场当中10倍以上杠杆几乎在这个死亡翻滚双重巴特当中全部被剿灭掉只有现货和低倍杠杆才能在这个快速波动的市场当中存活。这里面就要看目前市场当中的主要方向是哪个方向。首先呢，在周线级别上，我们可以看到周线级别上是一轮周线级别的上涨西游，分别由悟空阳线、八阶阳线组、沙僧阳线和唐僧阳线构成。那么唐僧阳线出现之后，我就提示行情可能会出现回落。因为周线级别上涨西游完成之后，根据我们 K 线西游战法，就有时间级别切换、方向切换因此呢，在周线级别上涨西游完成之后，有日线级别到4小时级别调整的一个预期。但整体来说，对于周线这个大时间周期来看，我们看到周线级别的5日均线和10日均线是在不断上行的，并且在上行过程当中正在穿透169均线和144均线。因此呢，对于多头来说周线级别毫无疑问是一个多头的行情。
时间级别缩小到日线级别，就可以看到啊，在日线级别上，我们有一个4月19日的标志性的阴线啊，这根阴线是在震荡之后快速形成的一个非常有特点的一个标志性的阴线啊，这根阴线呢，几乎将前面行情当中的一个悟空阳线消灭掉了，所以呢，它是一个标志性的阴线。有了标志性的阴线之后啊，走8阶阴线，那么目前行情处在一个杀僧阴线的势力范围，但是昨天的这根 K 线呢，实在是太妖了，快速上涨之后快速下跌，干扰了我们对空头行情的一个判断啊，干扰了。时间级别呢是日线级别的，但是我们看到十字星收回之后啊，如果8点之后依然处在一个杀僧阴线的开盘价，也就是说在$28,200下方运行的话，我们认为目前依然是一个空头市场。因为行情走到这里面是一个杀僧阴线的势力范围，杀僧阴线呢代表了我们的人生多震荡，所以呢这里干扰性 K 线非常多，甚至出现了昨天的一个极端行情。但是行情走到这里面，我们看到了美股同比特币正在重新发生同步，虽然有这个双重巴特的一个极端行情，但是目前来看，美股和比特币正在发生同步现象啊。比特币和美股发生背离是小日线级别的背离。比特币快速上行，在小日线级别快速上行，但最终呢被美股带崩了下来。所以呢，行情当中杀僧阴线在这个位置出现之后，下方呢我们认为在日线级别上可能会走出新的唐僧阴线，那么目标点位呢仍然保持不变啊，是在$25,000附近。注意的是，小时线这个时间级别在昨天早盘的时间啊，50日均线、10日均线突破了144日均线和169日均线，出现了一个多头趋势，但在多头趋势结束之后，我们看到在4小时级别上走出一轮4小时级别的上涨西游。4小时级别上涨西游完成之后啊，在今天凌晨的时候啊，出现了一个快速的下跌阴线。这根阴线呢，几乎将上涨的全部啊所有的幅度都吞没掉。那么在这根阴线的影响下，行情可能会出现小时线级别的下跌。那么一旦跌破$26,942的话，那么它的下跌趋势将得以持续。目前悟空阴线走出来之后，也就是今天早上凌晨4点的这根小线级别的悟空阴线走出来之后，下方对于小线级别来说，就可能走8阶阴线、杀僧阴线、唐僧阴线。所以呢，昨天行情当中的这个双重巴特最终出现的这个快速下跌的阴线，小线级别的悟空阴线啊，让行情得到了一定的转变啊，多空趋势得到了一个转变，从快速反弹到目前下跌趋势正在开始形成雏形。那么关键性的点位，对于多头来说，关键性的点位是在27,816的小时线级别144日均线这个位置，如果跌破的话，对多头低位多头也要快速止损离场，因为空头趋势很快会随比特币和美股的同步现象到来。和山寨币市场的总结，我认为 INGO 还是这轮行情当中最强势的币种之一。我们首先看到啊，在昨天早盘的时候就曾经出现一个15%的上涨，然后在晚间啊这个高点最终涨幅达到40%。我们看到它的反弹程度是超过很多山寨币的，同时我们看到这轮行情 INGO 啊出现了一个从低点到高点700%左右的上涨。上涨之后呢，我们观察到它的每次大概40%以上的调整之后，都会出现一个快速上行动作。同时呢，我们在昨天行情当中给出了这个位置在4小时级别上是144均线和169均线形成的一个支撑位，对于强势币种来说，4小时级别的144均线支撑位是非常关键的点位，一般都不会跌破，存在着特别重大的反弹机会。因此呢，对会员群朋友啊提出了这个位置要布局一个仓位，起码是观察仓。你熟悉了解这个币种之后，自然会在这个行情当中赚到你通过学习和努力应该赚到的钱。所以呢，对于 INGO 我们认为是市场当中活跃度较高，受资金关注，并且是处在一个上涨趋势，一旦出现回踩就是布局的机会。的反弹来说，它的反弹幅度也不小。昨天我们看到近焦点附近发生的反弹接近20%。我们可以看到这轮行情 ID 在4小时级别上形成了一个波峰连线、波谷连线构成的收敛三角形，接近焦点的这个位置，同时也是4小时级别144均线的一个支撑位，在这个位置上发生了一定的反弹。但是我们看到对于 ID 的目前的结构来说，非常类似于之前我们分析的一个币种。OAX， 那 OAX 是
一个去中心化交易所的一个平台币啊，在这个平台币上，它的总量非常小，非常容易受到庄家的超级主力的一个控盘。在前面的行情当中，我们看到它在4小时级别上就曾经出现过类似 IN 钩的一个走势。我们看到下跌收敛三角形接近焦点的这个位置上发生了一个快速反弹，这波反弹我们是抓住了的啊，在会员群当中抓住了的，反弹幅度33.59%，反弹过后呢，重新出现下跌，然后在下方找到结构性支撑之后，再度发生反弹。那么 IN 钩呢，目前走在的就是OAX 这个4月21日附近的这个反弹的位置，所以呢，对于 IN 钩来说，我们认为虽然它是一个活跃币种，次新板块当中的活跃币种啊，但是后面的行情当中依然会容易出现一个低点。在低点位置附近，我们会看到它前面行情当中形成的结构，必然会对于后面这轮行情的调整做出一个支撑。那么这个支撑位呢，我们可以画一下啊，可以在这个$7附近找到这样的支撑。所以呢，对于追高的朋友，在低位到达$7附近之后，是可以考虑一个结构性的补仓的。幅波动之后，我们认为市场当中会有一段修复行情。最终呢，修复在双重巴特过程当中一个筹码空缺，但在修复过后，行情还会往着它的既定方向运行。那么我们之前分析了，在周线级别上，比特币是一个上涨趋势，所以呢，对于4到5月中旬的一个快速调整，大家伙也不用特别多的担心。我认为在行情当中，目前巨幅波动的时间点要少动多看或者是你可以把这个账户先放一放等待行情当中更多的机会再回到市场当中参与。那么今天的节目就到这里，非常非常感谢大家一直以来的支持和鼓励，希望大家能够给我一个一键3连，让更多的朋友能够看到我们的 K 线西游战法这本书。感谢大家，再见。